地。那这一周的主题就是在讲他救赎的实力，并在他产生召会是复活里的基督。我们是在讲基督，但是呢是就着他的受苦的死，产生召会复活的基督。我们常常在交通，在我们当中常常在交通新耶路撒冷产生复活的召会。相对来说，我们比较少交通受苦的死。就是说，当然一面来说，我们都知道有很多的受苦，然后也来转我们天然的观念。在圣经的里面有生命、有救赎，不代表一定要高大俊美。在以西结书那里所提到都是什么？都是老弱妇孺，或者白骨呢，它能够复活。来转我们天然的观念。但是在这里，我实在觉得说，在真理上有一个很重要的点，就是这个死的过程。这个弟兄刚刚都有交通到这样的一个非常完整的一个讯息。但是呢，我实在是很摸着说，主啊，我们一面来说，我们知道主受苦了，为我们死在十字架上。但是主啊，这还不够因为在教会生活里面多年，我常常会有一个倾向，就是我读这个就好。但是这一周我们一定要把诗篇22篇拿起来，好好的读一读。阿妹，好好的读一读你只要读3遍就好，total也不过就31节，一遍再一遍，读到后面，你就会摸着主啊，这一篇里面他所讲，从天上的最高处到地下的最低处，通通都看。阿妹，你就像主妹刚刚交通的，这是在主发生这件事之前1000年以前。这么 match， 这些那个时候没有什么 internet， 没有什么网络，受到时间空间的限制。那我就说，我们好好的把这些读过。第一个，我们重新会来享受我们所信的这一位主，真是一位信实的主。第二个，如果我们要去传福音的时候我们会有更多的摸索，会有更多的动力跟炸力来跟我们的福音朋友来讲，因为我们所相信的这一位主今日如此精妙，在里面有这么精妙的一个工程的这一位主。现在还是要稍微讲一点点说，在周2跟周3，在真理的这一面，真的我们要好好的进入。一面来说我们知道他为我们受死，但是就像第5个重点，他讲说，神为着救赎我们而审判基督，将他受置于死。简单的说，他前3个小时跟后3个小时有非常截然不同的意义。那还有就是一个点，就是说，在数值上面跟经纶上面是有所不同的。都巴望我们说，在这些真理的点上面，能够借着一周一周的这样的享受，然后在真理上面能够抓住这样的点。因为或许我们所碰到的福音朋友非常的单纯，但是也可能我们会碰到一些是对主很有心愿，但是还没有回到教会生活当中的一些基督徒。让我们来跟他享受我们所知道、我们所摸着的这些点，只有主自己能够吸引。不是依靠势力与才能，乃是依靠耶和华的灵，能够将人带到，并且稳固在教会生活中。阿门。阿妹。最近想分享就是基督在十字架上被舍去，那为什么神在十字架上去基督？是因为基督取了罪人的地位，在十字架上背负了罪人的赎罪，并且令我们成了罪人，所以必须弃绝他。基督在地上的时候，父神是手中和他同在的，然后主在他钉十字架的那个时候，神才弃绝他。那主耶稣在十字架上，就是主耶稣被审判，在十字架受死，在十字架上受死是在数值，不过在数值里面仍有神在他里面做他的神跟死罪，只不过是在经纶里面没有被公义并审判的神所弃绝。那所以神弃绝他是在经纶这面，不是在数值这面。他为什么不是在数值这面？因为在数值这面，主耶稣已经由圣灵就是这样子。那主耶虽然不是在数值，那为什么没有提到经纶这面？因为当主耶稣其实，在圣灵层面的时候，那个时候其实就有数值的人。阿妹。那生在玛利亚这
圣诞玛利亚的，那圣诞玛利亚其实是出于福音书里面，我们可以看到是出于那圣灵在耶稣基督的时候，其实就是素质的灵。那这素质的灵是与主他的神圣属性有关。阿妹。更深入的就是与主神圣的人物有关。阿妹。所以当主耶稣在那个受尽拿了水水里上来的时候，神的灵降价落在他身上。虽然不过我们知道说，在神的灵落在主耶稣身上之前，其实那个在主耶稣里面就已经有神的灵，就是说在宿主的灵降下之前已经有宿主，在经的灵降下之前。何其无边。第3节，难怪太阳历变暗污，隐藏一切荣光。当神基督造物的主为人担罪而亡。第4节，当我看见他十字架，也当隐藏羞脸，心当融化，感激不暇，眼当流泪自怜。第5节，但这满腔忧伤不能伤这个我们时，神的爱就在此向我们显明了。我还记得在高中时代这个是在台中的时候操练传福音。我就是抓到我，因为大学弟兄配搭，他就把我抓出去跟他配搭。我从来没有讲过，我一直在我们上讲台的我别的都没有，就只有这句话，就只有这句话那当然有一些话，教中的时候不是那么牢练，不会传，在福音聚会当中讲一些但是呢，当我把这句话讲出来的时候，底下满了弟兄们的阿妹，我都有印象非常深刻我觉得这样的话留在我的里面。那我记得就这个，我们是因为这样摸着主的爱我们摸着主的爱的时候，讲的是因为我们想到主为我们的死，他的死，他如果为我们这样的受死，还有会想到福音诗歌里面，我们很久很少在唱这样的福音诗歌了这个特别是主的救赎跟这个保险的正面，讲680首之前我就在圣光弟兄家，我们大家小白的时候就在唱了。爱，奇妙之爱，救主去加烈，为去那地，他见你宝座来受贫穷苦楚，召唤从危切，一路艰难，全是为着我。他去加烈，一路全是为着我，是为着我，是为着我。这些诗歌一唱就是叫人能够摸着那个主的爱那我们不是诗歌，我这些弟兄不知道是哪个地方在日本新月信节的时候，他也是就唱了一些福音诗歌带我们来唱。为什么？因为我们比较这读诗篇再把我们带进这样对主那个这样细腻的、深刻的、甚至的体会主是怎么样为我们受死的。阿门。主耶稣那还有一首诗歌也是在这个宝血这面这个以往常唱，现在就比较少唱了，就是为我那一首做能够体会，因为什么？世人所有的罪怎么样，都归在他身上。不要说我一个人，我自己的罪我自己担我就担不了，但你要知道，所有人的罪都归在主耶稣的身上，他是在那样的担当了我们的罪，所以你看神的审判整个都在他的身上。主耶稣谢主，阿们，赞美主，阿们，这是他爱我们。但是呢，他的目的并不停留在这边，他的死是为了他要复活。阿们，所以我们需要往前不是停留在这边。但我们需要做这样的感恩，需要把我们奉献接触。但是我们要看见他，所以要完成这个救赎的死呢，是为了要怎么样？死而复活，来产生怎么样？许多的弟兄。在他复活里，他要身为神的长子现在到神经里面去，他身为神的长子，还有怎么样？在他复活里面也生了我们。在基督的复活他的出生是一胎生，我们都在他的复活里面被重生了。哈利路亚！让我们能够身为了神的儿子，成为神的儿子。因为基督的复活，有没有重生了我们？主的心意在这里，为什么？他要得着他的安息，得着他的过程。所以我唱的是这个谁是在姑娘讲154首的诗歌，我这样的安息，再继续再来普及，因为神的心意就是要得着这一个。
我们再把这个连到这个信体的末了就说到怎么样？哈利路亚！教会是这样产生的，基督复活产生了教会。我们这些基督的众弟兄呢，就要构成教会。基督在哪里呢？他在我们的里面，在教会当中，也在我们的里面，率领我们，一面宣告父的名，一面在这里怎么样？带领我们，率领我们赞美父。他的赞美怎么样？不是他自己亲口赞美，而是怎么样？他在我们的赞美中来赞美。也就是说，当我们赞美的时候，我们就会怎么样？一起赞美。哇，这个得供应，在释放。每次聚集的时候你一赞美，你开口赞美怎么样？你会觉得这样，基督就在你的赞美里面赞美，你就摸着了神的心了。所以说一神软弱。通通不见了，为什么？因为我们一赞美的时候，基督就在我们的赞美里面赞美父。所以我们需要在基督中满了赞美感谢主但是呢，神的心是这样，教会怎么样？是要带进国度的。所以诗篇22篇到末了地那一节说要怎么样那一节就周六的经节22节，跟他们弟兄讲2222。我要向我们弟兄宣告你的名，再回到我要赞美你。那到了28节呢？因为国度是耶和华的，他在列国中掌权。教会是要带进国度的。哇，太宝贝了！又不停的在这边了。教会要做什么呢？要引进基督的国，让他治理列国。今天教会是国度的实际。有基督复活者那个教会是国度的实际，当然就是将来要来千年国度实现的提升。所以今天的我们过教会生活就非常关键。因为已到亲子聚会了，哈利路亚！这个总题是为了成全圣徒，为了建造基督生机的身体。我们知道教会是基督的身体，那这个身体也是生机的。他现在怎么样被建造起来？跟主在马太福音说，我要把我的教会有没有建造在这个磐石上，因为我们不能怎么样胜过他。那这教会怎么样？就要引进国度那第二篇的信题是说到为了基督身体的繁殖与扩增，过国度的生活。今天我们在教会时代里面，我们过的是教会生活。教会生活也就是什么？国度生活。国度生活是需要怎么样？操练的。Amen。哈利路亚。问字就是宣告。阿门。我们基督不仅说在复活那天宣告父的名，今天仍然在宣告。所以我们他能向他的众弟兄宣告父的名。当有罪人相信接受主父的名，就再次被宣告。当有人接受神的生命，这名就有再一次的被宣告。当我们向人讲说主的时候，父的名就一再的被宣告。我们要时常宣告父的名，而且还要赞美父，要让大卫胜过我们。感谢赞美主。我们去荣耀，就要朝见父君王，荣耀归神，哈利路亚。在16篇8、9节，我将耶和华常摆在我面前，他在我右边，我便不致跌倒。因此我的心欢喜，我的灵快乐，我的肉身也当然居住。16篇非常的好，23篇后面那一句说，我一生一世必有恩惠慈爱随着我只要住在耶和华的殿中，直到永远。阿门。何等的喜乐！你看阿门。圣诗歌，你看他只爱我的东西而已啦。来，等那个赖弟兄。赖弟兄，车子刚开过来。海贤来了。
对了，你要前面一点，要中顶哎。真体呢？今日来弟兄，今日无少你一个啊！哦，今日那个。圣诞儿女有开礼物，好了吗？哎，那个弟兄呢？来弟兄，来弟兄，快点！哇，满身大汗了，吓死我了！那件衣服可以给他脱掉。开心哦！哎，我已经下来了。上来听故事啦。那边也在踩30对呀。马后。赶快来，站一排了。可以，快点。好了，站一排就对了。哎，快，走了。还有这个景象。都是中午的时候来这边上课，12点多，很凉。这个同心，赶快，吹冷气还凉。同心快，来，姊妹们，快点，来啊！正中间，快点，来。哦，主耶稣，哦，主耶稣。背景有拍起来吗？哦，就是要拍背景啊。好，等下。